最近你一定也注意到，就是台中那个非洲猪瘟的案例啊，弄得大家人心惶惶的。特别是养猪产业那个气氛真的很紧绷。你给我们的资料也超丰富的，有很深的学术研究，然后各大媒体像 ET Today、天下杂志、中央社也都有报，还有官方文件，甚至连那个相关访谈影片都有，来源很广。所以我们今天就来好好深入探讨一下这个非洲猪瘟 ASF， 这到底是个什么样的敌人呢？为什么感觉这么难搞定？然后它又是怎么跑到我们身边的？这对猪、对我们的经济，甚至我们每天可能吃的卤肉饭，到底冲击有多大？尤其是从这次台湾的事件来看，我们能学到什么？这很重要。没错，非洲猪瘟 ASF 它是一种病毒引起的病啦，主要是针对家猪还有野猪，传染力非常强，死亡率也极高。不过我想先强调一点，让大家放心就是它不是人畜共通的，病毒不会传染给人这个很重要。最早是1921年在非洲的肯亚那边发现的。OK， 不是人畜共通，先记下来。好，那我们就先来好好认识一下这个病毒本身 ASV， 它是属于一个叫做 Asfaviridae 的科，是一种结构听起来就很复杂的双股 DNA 病毒。这跟我们以前比较熟的那个传统猪瘟，它的病毒是 RNA 的，这从根本上就不一样咯。对 DNA 病毒通常结构更复杂，也可能更稳定，而且这个非洲猪瘟病毒它那个生命力真的有点太强了它对酸碱环境的耐受力很高不怕酸不怕碱。对，而且你看看资料里写的，它能在冷藏猪肉，就是我们冰箱那一种，活100天。100天？还没完哦，如果是冷冻猪肉，它可以活到1000天。1000天，那不就快3年了？对，将近3年，你没听错。我的天哪！而且就算是在环境里，比方说被污染的猪舍，它也能存活至少1个月，粪便里也能活11天。哇！这就表示一般的消毒方式可能效果很有限，真的要杀死它需要蛮高温的，像是资料写的摄氏56度要70分钟，或者90度要半小时。这真的超级顽强这个存活能力，难怪这么难搞。没错，这就是它难以根除的一个核心问题。你想想看全球冷冻肉品贸易这么普遍，这等于病毒可以搭着冷冻货柜到处跑啊！而且它的基因型又很多，目前发现至少23种。23种，这么多？对，这是根据病毒表面一个叫 P72 的蛋白质基因来分的。这就有点像同一个病毒，可是有23种不同的造型或微调版本。这让开发那种可以对付所有版本的万能疫苗变得超级困难。虽然说用其他方法分的血清型相对来说比较少，或者说可以分成几个群，但整体来看，疫苗开发的路还是很长。等等，你刚刚说冷冻肉可以活快3年，这真的有点吓到意思是说，我们平常从国外进口的那些冷冻猪肉，万一源头国家的防疫有漏洞，理论上它就可能变成一个像特洛伊木马那样把病毒带进来。理论上风险是存在的，所以边境检疫才这么重要。哇，这真的让人有点头皮发麻。那除了肉品，它还有哪些主要的传播管道啊？感觉防不胜防。对，它的传播途径确实很多元，这也是为什么它扩散这么快。最直接的当然就是健康的猪接触到生病的猪，或是它们的分泌物、排泄物，像血液口水粪便、尿液这些。但更麻烦也更难防的是那个间接接触。第一就是你刚刚讲的厨余，特别是没有经过规定的高温处理，90度C 煮1小时的厨余。国际上资料显示90%以上的案例都跟这个有关。90%这么高？是啊，因为病毒在没煮熟的带病猪肉或内脏里可以活很久，猪吃了就感染了。第二就是各种被污染的东西，你想得到的都有可能，像是饲料载猪的卡车进出猪场的人穿的衣服鞋子用的工具设备都可能沾到病毒。第三还有生物媒介，
有一种叫做软皮的壁丝，学名是 Ornithodoros 属。这种虫子它不只会叮咬猪来传播病毒，更麻烦的是，病毒可以在这个壁丝体内活很久，甚至长达5年。5年，在虫子体内？对，所以这种壁丝就变成一个移动的病毒储存库，可以在野猪和家猪之间传来传去，非常难清除。哇塞，这根本是噩梦级的传播者耶！是啊，第4就是我们一开始提到的带病毒的猪肉产品，就算做成了香肠、腊肉，如果加工过程的温度不足以杀死病毒，那还是有风险。所以加工品也不一定安全。对，要看处理方式。而且还有一个很棘手的地方是，猪在感染初期可能还没出现明显症状，但它已经开始排毒了。哎，还没生病就开始散播病毒了。大概在出现症状前2天就可能开始排毒，这让早期发现和隔离更加困难。我的天，这真的是四面八方的威胁耶！好，那如果不幸猪真的感染了，它会出现什么状况？听说那个病程非常惨烈。对，临床表现可以很多样，从发病立刻死亡的超急性，到拖很久的慢性都有。这要看感染的病毒株毒力强不强，还有猪本身的免疫力。但最常见的是急性型，发病很快，猪会突然发高烧，烧到摄氏40.5度以上，甚至42度。然后完全不吃东西，精神很差，呼吸很喘，走路会摇摇晃晃。皮肤会变得很明显，特别是耳朵边缘、肚子下面还有四肢末端会发红甚至发紫。发紫，听起来就很严重。对，那是缺氧和血液循环出问题的表现，还会看到出血状况，比如说流鼻血，或是皮肤上出现一点一点的出血点，或是整片的瘀斑。哇，呕吐、拉肚子也很常见，有时候粪便里还会带血。如果是怀孕的母猪，几乎都会流产。最可怕的是，急性感染的死亡率常常是100%。100%，这么高，几乎是得了就没救了。对强毒株来说，是的，非常非常高。资料里那些解剖照片看起来也很惊悚，你提一下典型的病变。解剖后的病变最一致、最明显的就是脾脏会变得非常肿大，可能是正常的好几倍大，颜色变成暗红色到几乎是黑色，质地也很脆。脾脏肿大变黑。对，还有淋巴结，特别是肾脏周围还有胃和肝附近的淋巴结也会肿大出血，看起来像血块一样。肾脏本身常常会看到很多点状出血，那个外观很特别，被形容成火鸡蛋肾。火鸡蛋肾听起来就很不正常。肺脏也常有出血和水肿，这些都显示病毒造成了全身性的血管严重伤损和出血。慢性的呢？你说比较少见。对，慢性通常是毒力比较弱的病毒株造成的，猪只不会那么快死掉，但会出现一些反反复复的症状，像是间歇性发烧、越来越瘦、精神不好，可能还会有关节炎、关节肿起来、走路会跛，皮肤也可能出现一些不容易好的溃疡或坏死。那这种慢性的猪虽然没死，是不是也很麻烦？是啊，这些存活下来的慢性病株可能会变成带毒者，他们体内还有病毒，会持续少量的把病毒排到环境中，变成一个潜在的长期的感染源。这对防疫来说也是个头痛问题。了解，不管是急性还是慢性，听起来病毒对猪的身体都是毁灭性的打击。那这个病毒它到底是用什么机制在猪体内搞破坏的？为什么可以造成这么严重的出血跟器官衰竭？这个致病机制其实也解释了为什么这个病这么猛。非洲猪瘟病毒它主要的攻击目标是猪身体里一种叫做单核球或巨噬细胞的细胞。巨噬细胞，那是免疫细胞吧？对，是非常重要的免疫细胞，平常负责吞噬病原体、清理废物、启动免疫反应。结果这个病毒就专挑它下手。病毒感染了巨噬细胞之后呢，会引发一连串的灾难。首先，它会想办法让大量的淋巴细胞自我毁灭，
即使这些淋巴细胞没有被病毒直接感染，也会被诱导走向细胞凋亡 （apoptosis）。哎，病毒没感染淋巴细胞，淋巴细胞却自己死掉了。对，这就是病毒狡猾的地方。它透过被感染的巨噬细胞放出一些讯号，间接杀死淋巴细胞。淋巴细胞是免疫系统的主力部队，大量死亡的结果就是猪的整个免疫系统，可以说是崩溃了。哇，免疫系统先垮了。还没完，接着那些被病毒感染的巨噬细胞会开始失控地制造和释放大量的触发炎性细胞激素，像是 TNF-alpha、IL-1 beta、IL-6 这些。你可以想象成这些细胞变成叛徒，在身体里到处放火拉警报。到处放火。对，结果就引发了一场极度剧烈的全身性发炎反应，有点像我们听过的细胞激素风暴。Cytokine storm。是的，机制有点类似。这个风暴会导致全身的血管通透性大大增加，血液里的液体和蛋白质就漏到组织里，造成水肿。血管壁也变得脆弱，容易破裂，所以会看到广泛的出血。同时，凝血功能也会被打乱，可能形成血栓，也可能反而不容易凝血。最终就是多重器官因为缺血、缺氧、发炎伤而衰竭，这就是致死率这么高的原因。原来是这样，它不只是直接杀死细胞，更可怕的是它hijack了免疫系统，让免疫系统反过来攻击自身，引发致命的连锁反应。了解了病毒的厉害之处跟作用方式，我们来看看它的传播历史，还有这次对台湾的冲击。从1921年在非洲第一次被记录下来，然后到了1950年代，很有名的一个案例是，它借由从非洲来的飞机上卸下来的厨余，传到了欧洲的葡萄牙。对，厨余真的是跨国传播的超级大媒介。然后70年代传到美洲，沉寂了一段时间之后，2007年在东欧的脚基亚又爆发了，之后就一路往东扩散。这几年大家最有感的就是2018年，它进入了中国大陆，引爆了亚洲的大规模疫情。是，那次冲击非常大。随后，越南、韩国、菲律宾等等周边国家一个接一个沦陷。台湾在这期间可以说是全民总动员在防堵，边境检罚超级严格，大家出国回来都不敢乱带肉制品。那段时间的努力，大家有目共睹。是啊，守得非常辛苦，努力了几十年，我们不只守住了非洲猪瘟，连传统猪瘟和口蹄疫也都清除了。终于在今年2025年5月，被世界动物卫生组织就是 WOHH 正式认证为这3种重要猪病都非疫区。这在亚洲是非常了不起的成就。对啊，真的是台湾猪农和防疫人员的骄傲。结果没想到，才过了短短不到半年，在2025年10月，这次就在台中爆出了确诊案例。这对刚获得非疫区资格的台湾来说，打击真的很大。是的，时间点非常令人扼腕。这次台中的案例，我看你提供的资料有几个点蛮值得我们注意的。第一个是那个时间轴，好像猪只是从10月10号左右就开始有异常死亡的状况，但是似乎是拖到10月14号才第一次通报，而且当时好像还没采样哦。对，报道提到一些不同的说法。有说法是第一线兽医师判断当下看到的症状不完全典型，所以没立刻采样。也有说法是猪农可能想说先投药试试看。后来到10月20号，死亡数增加了，才再次通报，这次就有采样送验。结果10月21号，检验结果出来是阳性，就确诊了。这中间从异常死亡到确诊，大概有10天左右的时间差。这也凸显了早期发现、早期通报、快速诊断，说起来容易，但实际执行上，是有挑战的。没错，尤其如果症状不典型，判断上就会增加难度。第二个关注点是病毒来源。初步的基因定序结果出来，显示这次的病毒株跟越南的病毒株相似度很高。这是目前的线索。那因为出事的那个养猪场是使用厨余来喂猪的，而且报道提到他们那个厨余蒸煮的记录好像有缺漏或是不确实的地方，所以厨余又再次变成最被怀疑的感染途径。是的，
厨余管理一直是 ASF 防疫的重中之重，也是风险最高的环节之一。如果蒸煮没有确实达到温度和时间要求，病毒就可能存活下来。第3点是应变措施。确诊之后，政府的反应算是蛮快的，马上就宣布全国的猪只禁止移动、禁止屠宰。一开始是5天，后来好像延长到总共15天。对，这是为了先稳定局面，防止疫情扩散。然后立刻宣布全国都禁止再用厨余养猪了。安利场的猪只当然就是全部扑杀销毁。周边的其他养猪场也进行了采样检测，还好目前都是阴性。这些都是标准的紧急应变程序。边境的管制也再次加强。第4点就是出现了一些争议，比如说地方政府在应变过程中的效率问题，像刚才提到的采样延时。还有一个细节是，检体当初用什么方式送到实验室的？有报道说是用超商代配，而不是亲自或专门管道送，这也引起一些讨论。检体运送的时效性和安全性确实很重要。另外就是厨余管理的法规虽然一直都在，但实际落实上是不是有漏洞啊？这个问题又被提出来了。对，法规的执行力是关键。甚至还有一些声音把问题连接到过去几年地方政府防疫预算是不是有被删减，影响了防疫能量，这就比较偏向政治层面的争论了。这些争议点也反映出防疫工作真的非常复杂，它不单纯是个科学或技术问题，它牵涉到第一线的执行能力、法规的落实、资源的投入，甚至还有政治因素的影响。没错，这也带到下一个很重要的问题：为什么非洲猪瘟会这么难控制？它的挑战到底在哪里？听起来好像人类对付它的武器很有限。是，这确实是最大的挑战。主要原因我们前面其实也陆续提到了。第一，也是最关键的一点，就是到目前为止，全世界还没有一个被广泛证明有效，而且可以普遍使用的疫苗。没有疫苗，都这么多年了。虽然一直有团队在努力研发，像新闻里有提到越南好像有开发出一款减毒活疫苗 ASFVG-I177L， 也有一些其他的候选疫苗在试验。但因为这个病毒实在太复杂了，基因型又多，而且它很会躲避甚至抑制猪的免疫系统，这些都让疫苗的开发变得非常非常困难。要做到安全又有效，挑战很大。哇，没有疫苗真的是硬伤哎。那药物呢？有没有特效药可以治疗？很遗憾，目前也没有特效的治疗药物。一旦猪感染了，特别是感染到强毒株，几乎就只能靠它自己的抵抗力去拼。但就像我们前面说的，病毒会攻击免疫系统，所以结局通常很不好。所以没疫苗，没药医，这仗要怎么打？只能靠防堵吗？对，没错。目前的防疫策略基本上就是完全聚焦在防堵和清除这2方面。首先，早期发现、快速诊断，这点至关重要。这主要依赖实验室的检测技术，像是 PCR 是最常用的，可以直接侦测到病毒的基因，速度快又准确。ELISA 这种方法可以用来检测血液中的抗体，适合用来做长期的监测。现在也有一些新技术，像是 LAMP 或 CRISPR 相关的检测方法，有潜力发展成可以在现场快速筛检的工具。科技很重要，但光靠检测不够吧？当然不够，更重要的是第一线的警觉性。养猪户和兽医师如果看到可疑的症状，一定要立刻通报给防疫机关，不能犹豫或隐匿。时间就是关键。通报机制要畅通。像是禁止使用厨余喂猪，如果真的要用，就必须按照规定用摄氏90度高温蒸煮至少1个小时，而且要有确实的记录可以追查。厨余管理啊，真的是重中之重。还有人员、车辆进出厨场一定要有管制，而且要彻底消毒，要避免家猪跟野猪有任何接触的机会，包括它们的排泄物。再来就是边境检疫，这道防线一定要守住，严格检查旅客有没有从疫区携带肉制品入境。现在罚则非常重，你应该有印象吗？有新闻一直报，第一次抓到就罚20万台币，第二次就100万了。
对，罚这么重，就是要用高额罚款来吓阻大家，绝对不要心存侥幸，把病毒从国外带进来。阻断传播是关键。那万一像这次台中这样真的爆发了疫情怎么办？一旦爆发，就必须采取更激烈的手段，也就是所谓的 stamping out 政策，壮士断腕。首先要立刻划定疫区范围，管制疫区内外的人员、车辆、猪只的移动。再来就是扑杀并销毁安利场所有的猪只，以及可能已经被感染的同群猪只，不留后患。最后，对整个安利场，包括猪舍、设备、环境进行彻底的清洁和消毒，确保病毒被完全清除。听起来就是一场跟病毒的全面战争，而且是在没有疫苗和特效药支援下的艰苦战役。那这次疫情的爆发，对台湾的经济和我们的日常生活，具体来说，这一切到底意味着什么？冲击有多大？这个影响层面很广。首先，对经济的冲击绝对是首当其冲，而且非常巨大。非洲猪瘟对于养猪产业来说，根本是毁灭性的打击。你想想，台湾整个猪肉产业链，从上游的饲料、育种，到中游的养猪户，再到下游的屠宰、加工、运输、贩售，整个产值非常庞大。是产业链很长。之前有机构估算过，如果台湾的非洲猪瘟防线真的失守，让疫情大规模扩散的话，直接和间接的经济损失可能高达新台币2000亿元。2000亿啊，这个数字很惊人。这还没算到我们好不容易才刚恢复一点的猪肉外销市场，可能又会再次中断。我们不能忘记1997年那次口蹄疫大爆发对台湾养猪业造成的伤害。那次损失了大概1700亿。对那种惨痛的记忆，整个产业都还记得很清楚，所以这次大家才会这么紧张。是。再来对民生的影响，你我可能都已经开始感受到了。猪肉是台湾人非常重要的蛋白质来源，也是很多传统美食的核心。对，餐桌上不可或缺。一旦疫情扩大，猪肉供应势必会短缺，价格就会上涨。现在新闻就已经看到，传统市场卖温体猪肉的摊商生意掉了不少。因为禁运禁宰的关系。还有一些特别依赖新鲜温体猪肉的小吃店，像是卖卤肉饭、麻油腰花、猪血汤的，有些店家因为拿不到货，或是成本考量，干脆就暂停营业了。对，或者只能改用冷冻猪肉，但口感可能就有差。没错。然后猪肉变贵变少，大家可能就会转而去买鸡肉、牛肉或海鲜。那这些替代品的价格也可能因为需求增加而跟着上涨。会有连锁反应。最后是社会层面的影响。除了民众可能会担心，现在吃的猪肉到底安不安全？虽然我们知道 ASF 不会传染给人，但心理上还是会有疑虑。对，信心问题。更直接的是，整个产业链上，从猪农、屠宰场工人、运输司机到市场摊商、小吃店老板，这么多人的生计都会受到影响和威胁。是，影响的就业人口很多。所以政府也已经表示，会规划相关的补助或纾困措施，希望能够尽量降低对产业和从业人员的冲击。这是必要的配套。好，总结来看的话，非洲猪瘟这个疾病的威胁确实是非常严峻的。我们再复习一下它的重点。对猪来说，它的致死率极高，病毒本身呢又超级顽强，在环境、在肉制品里都能活很久。而我们人类这边手上又还没有疫苗或特效药这2张王牌。3个大难题。因此，现阶段所有的防控重心就必须完全放在阻断传播这件事情上。从国境大门的滴水不漏，严防境外病毒入侵，到国内厨余的妥善管理，避免病从口入，再到每一个养猪场内部都要落实严格的生物安全措施，人员、车辆、器械都要消毒管制，每一个环节真的都不能松懈。是。然后，万一真的出现疑似案例，快速反应、精准诊断，并且立即采取行动，这是在疫情爆发初期能不能控制住的关键。这次台湾的案例无疑是给我们敲响了一个非常重要的警钟。它提醒了我们，即使我们过去是防疫模范生，长期以来都守得很好，但是面对像非洲猪瘟这样，可以说是狡猾、顽强，又很容易借由全球化流动来跨境传播的疫病，那个风险永远都存在。不能掉以轻心。我们必须要持续保持高度的警觉心，而且要不断的去检讨、去强化我们的整个防疫体系。
从法规面、执行面到紧急应变的计划，都必须与时俱进，跟上病毒变化的脚步。确实如此啊。想到这个病毒，它居然可以在冷冻状态下潜伏将近3年，又能借由一个小小的蜱虫来藏匿跟传播好几年，再加上现在全球化人员货物的流动这么频繁又快速，我们就真的不禁要问一个问题：面对这样一个几乎可以说是无孔不入又极端难产的对手，光是依靠现有的这种围堵策略，还有等待不知道何时才能成功的疫苗研发，这样真的足够吗？未来我们是不是需要更创新的思维跟方法？比如说有没有可能发展出更厉害的环境监测技术，能够更早更广泛地侦测到病毒的存在，来作为早期预警？或者有没有可能去探索更前沿的生物科技，像是利用基因编辑技术去培育出天生就能抵抗非洲猪瘟病毒的猪只？虽然这可能又会引发其他的伦理争议，这些都是未来可能的研究方向。又或者我们是不是需要建立一个更有效、更及时、更没有政治隔阂的全球合作防疫网络？毕竟病毒是没有国界的。这些问题，也许现在还没有标准答案，但我觉得这绝对是值得我们每一位听众在关心这次疫情的同时，可以继续深入去思考的方向。